为什么会的哮喘？要吃了一堆，病因原来在这里。我是杨勋超，你的哮喘是不是反复发作？要吃了一大堆也不好，那你知不知道为什么呢？首先呢，你要知道你的哮喘是怎么来的。首先呢，是外邪犯肺，外感风寒风热之邪，或者肺呢一滞有痰隐伏，肺感受外邪，胃表闭塞，肺气滞留在内，宣降失常，导致肺气上逆。第二呢，是痰浊内晕，平时吃的比较多，大鱼大肉，有过量食用一些生冷或者过量的饮酒伤脾胃，脾湿运化产生痰湿上扰于肺，阻隔气道，肺的宣降失常，以后呢导致气逆咳喘。最后一种呢是久病过劳，久病必肺虚，劳郁必伤肾，肺肾亏损呢，气失所阻，肾不纳气，肺气上逆而喘。你是哪一种呢？可以告诉我。